洋洋拥有甜美外形以及亲民的作风，因主持木曜四超玩而收获大批观众喜爱。日前他到日本游玩期间，不忘透过影片记录下旅途的点滴，分享当地景点和美食。没想到他在涩谷车站遇见一名男子故意靠近自己，对方身上拿着一个包包，位置放得非常低，虽然拉链是拉起来的，但洋洋还是透过缝隙看见了包包里面有手机的镜头。洋洋察觉对方的诡异行径，因此提高了警觉，只要男子试图靠近，他就马上闪避，不让对方有机会接近自己。该名男子最终没有得手就走了。他坦言很后悔当时没有与对方正面对峙，下次再遇到这种事绝对不会就这样算了，也借由自己的经验提醒广大网友们，外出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Bye.